巴基斯坦拉合尔轨道交通城建项目由中国国家铁路集团组织中资企业中巴两国参建人员完成。在建设期间，为当地创造了7000多个工作岗位。今年3月以来，面对巴基斯坦严峻的新冠疫情形势，按照当地政府的有关规定，我们项目停工了将近1个月。后来我们及时组织复工复产，我们全体建设者克服了重重困难和不利因素，实现了年内竣工并通车的目标。